年近七旬的老人独自留守在大沙河渡口，整日为这座山野乡间的乡民们摆渡。他早些年丧妻，唯一的儿子也到外面去打工了，只留下了他一人独自守着这条河和这艘小木船。这是他们田家三代人始终都在做的事，渡人过河，不取分文。想看好电影，关注叮咚叮。今天为大家带来这部国产剧情片《我的渡口》。清晨，大沙河的浓雾还没有完全散去，老田头便早早地来到了河边。虽说是一大清早，但是河对岸也已经站了不少着急要过河的乡亲。老田头急匆匆划着船去了对岸，将这群赶早的人挨个渡过去。大沙河里被扔进了很多塑料瓶，老田头就弯腰将他们挨个捡起来，拿回家去卖钱。这是他每天都在重复做的事，也是他唯一的生活。说起来，田家在这河口渡船已经百年有余了，从来都不收取分文。整座村里的乡亲无不感激老田的恩情。一位老婆婆背着一箩筐的菜过河，下船时却将一颗大大的青菜掉在了船上。老田头心里有数，这是乡亲们故意留给他的。老田头抱起菜回了家，简单的吃了点饭，就继续守着这条河。没有人能和他说说话，他就只能找地方随便一蹲，等待着下一个过河的人。夜里，老田头独自对着棋盘发呆，忽然他想到了什么，掏出了一旁的一个信封，拿出来里面的一张照片来看，上面是他唯一的儿子传杰。老田头看着心里直美，盘算着日子传杰也快回来了吧。果然没几天，下了场大雨，老田头就在河的对岸接到了许久未见的儿子。儿子跟着父亲回到了他住的这间小屋里。传杰始终搞不明白，为什么父亲有家不回，非要住在这间小小的破屋里。雨天漏雨，刮风漏风，更何况他还患有严重的风湿。他更无法理解父亲为何执意要在这里摆渡。父亲只说他们田家不摆渡，山里人要怎么过河呢？传杰知道拗不过父亲，没有再多言，便放下行李去看了过世的老娘。这么多年没有回来，老娘的坟头已经长满了杂草，看来父亲从来没有再来看过他。第二天清晨，村里的创新青年富才提着满满的彩礼要过河。他是传杰最要好的哥们儿，远远就看到了赶来的传杰。传杰早在信上听说了富才要成亲的事，想必今天就要去送彩礼了，不由得打心底里为他感到高兴。然而对他来说，这事儿还一点影都没有呢。忙活了一天，传杰看着父亲有些心疼。他早听人说这大沙河要建桥了，可是父亲却一口咬定这些都是没影的事儿。摆渡是他们老田家祖祖辈辈要做的事儿，也只有他们老田家可以把船渡好。传杰决定从明天开始要帮父亲渡船，父亲能做的他照样都能做。果然第二天一大早，传杰便早早地来到了河边。不过父亲只觉得儿子还没有经验，这船恐怕还是渡不好。正说着，对岸就有人吆喝了起来，传杰只好跟着父亲一起渡了这趟河。上岸后看着船上的一袋鸡蛋，他以为是客人落下的，却不想客人回过头来笑看着他一眼。老田头便告诉儿子，这是人家留给我们的。慢慢的，传杰开始学会了划船的技巧，不用再让老父亲跟着了。老父亲只叮嘱他，这船一次最多只能上四个人，再多了恐怕就要翻船了，这是原则，绝不可打破。然而很快，一伙人就扛着重重的行李要过河，他们想要传杰多通融通融，别像他老父亲那样固执。传杰抹不开面子，只好点头答应了下来。结果刚行驶到一半便翻了船，好在掉下去的只是传杰一人，老父亲站在岸上早已看到了一切。传杰将船划回来后，静静地等待着老父亲的训斥。不过老父亲却并没有说他，只是说这渡河就是为客人负责，万一害别人掉下去，这就是他们的失职了。传杰有了这次的教训，此后再也没有打破过原则。眨眼过了三天，富才真的接到了自己要娶的新娘，来到了河边，想让传杰带他们渡河。然而巧合的是，这位站在一旁的伴娘却是传杰从小就认识的女孩子，名叫小影，如今已经出落得亭亭玉立，传杰甚至都没有认出她来。二人已经分别多年未见，到如今已经有太多话不好意思说出口了。富才想要传杰跟着一起去喝杯喜酒，不过传杰今天要帮父亲渡河，喜酒恐怕是喝不成了。老父亲看出了儿子满肚子的心事，这小影他从前也是见过的，算是打小看着长大的，姑娘生得俊俏，人又贤惠，这传杰心里在想什么，老父亲一眼就看透了，只不过却不好意思说出口而已。正说着，小影就提了一篮子的饭菜找来，知道父子俩忙活了一上午都没吃饭，这是特意给他们送来的喜宴。放下饭菜，不好意思多说话，便离开了。老父亲让儿子追了出去，两个人坐在河边闲聊了几句。传杰觉得自己不如富才有本事，如今他连媳妇儿都娶上了，
可是小影却觉得像传杰这样帮人渡河才是真正有意义的事。接下来的几天，传杰继续帮父亲渡河，然而这天早上传杰起得有些晚，一来就看见父亲和人吵了起来。由于客人着急坐船，多喊了几声，老父亲耳背没有听见，便因此狠狠地挨了他一拳。传杰这一下怒火中烧，接过杆子就想去收拾他，然而却被老父亲拦下。毕竟他们老田家的这根杆子是用来渡河的，不是用来打架的，万一真发生了矛盾，从此客人就再不好意思坐船了。传杰窝了一肚子火，然而老父亲却依旧在处处为别人着想。时间过得可真快，眨眼就到了传杰该离开的日子。老父亲虽嘴上说该走就走，到了外面好好干，但是任谁都看得出来他是多想让儿子留下，毕竟这祖祖辈辈都在做的事儿，不传给他又能传给谁呢？传杰怕自己走后老父亲一个人寂寞，便搬来了富才结婚剃下来的电视。眼看着打理好了一切，小影听说了传杰要走的消息，急忙赶来和他道别。其实小影也是出去过的，只不过外面的世界再好，终究也不是自己的家，他想要留在这片土地生活。听了小影的话，传杰看着远方停着的那艘小木船，他一定要赚钱为父亲买一艘电动游艇，这样刮风下雨的就不怕翻船了，等到父亲老了开不动了就由他来开。第二天传杰起了大早赶去了河岸，想着最后替父亲渡一次河。至于老父亲则借此机会提着一篮子吃食来到了过世妻子的坟前，这是他这么久以来第一次抽出时间来看他。老田头的心里不由得涌上了一股心酸，就因为要帮人渡河，不论是生前还是死后，他都没能好好陪伴妻子。和妻子待了片刻后，老田头便回到了大沙河。儿子已经渡完了最后一次船，拿着行李打算离开了。老父亲没有多说什么话，只深深看了他一眼，便上了船划到了对面去了。与此同时，岸上站了太多的乡亲们来送别这位给他们渡过几天船的小伙子。船家看到了小影，说了句一定要等他回来，便转身上了车离开了。老父亲划着船看向了山上那辆渐渐模糊掉的车子，直到他消失在了视线里。看来终究这个渡口还是属于他的。大沙河的水缓缓地流淌着，时光就这样在岁月里偷偷溜走，花白了老人的头发，却只有这艘小船将会始终在两岸之间来回摆渡。这部《无名岛》《无名》《心湖》宣传的三无国产电影，根据真人事迹改编，一位老人对于摆渡的执着触动了无数中国人的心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记得多多关注电影叮咚叮。